贵宾、那个评审，大家好，我们是狮口组的哀伤大道城。那我们对 Beacon 的定义，是 Beacon 不是万能的，那所以我们希望定义就是把客人带进来，但是生意就是在店家在客人，所以 Beacon 带部门，生意在客人。那我们的愿景是透过大道城深度的文化，再加上人性的科技，那我们希望可以创造一个城市与人比较深的连接。那这个连接不光是钱而已，它还有情感上面的这个比较更深入的一个 level。那我们先定义一下游客好了。那这个叫做飞毛腿游客，当他在景点，他是用瞬间移动的这个速率，在不同的景点间就是快速的移动，可能他就只是并不会很想要深入了解这个地方，他觉得可能大稻埕好像并没有那么合他的胃口。那这个东西就是我们不是我们 target 的 user。那深度旅游的话，我们会希望定义就是它在特别的我们定义的情境之下，我们可以定义成它是深度的 user。比如说，他会在一个地方待得比较久，然后他会做一些 event， 然后来去定义说这个是一个深度的游客。所以针对这些游客，我们会推播一些比较深度的讯息。对，那他们导览的速度是比较 smooth 的。那这里面其实有两个时间轴的单位，一个叫做 Beacon Time， 一个叫做 Real Time。那 Beacon Time 的话，基本上就是以 Beacon Trigger 这个事件来去做一个计时的单位。那这个单位其实可以帮助这个 App， 就是我们不做什么，或者是做点什么，或者是来一个比较秘密的讯息。那所以就是有所为有所不为，因为我们不希望去干扰 user， 因为这是一个很恼人的行为。那第一个时间轴 real time 的话，就是我们希望这是一个善意的提醒，比如说使用者11点半的，其实我们在他快要肚子饿之前，我们先来推播一些这种他可能会想要吃东西，就是用这种简单的 AI 去定义。那还有就是很特别的夜间模式，当他在大稻埕待到晚上的时候，我们可能就是觉得他说他可能要去做一些什么特别的 event。对，那就是那针对爱拍照的话，那待会就是如果各位有疑惑什么叫做爱拍照的话，我们在 Q&A 的部分再定义。那针对爱拍照的游客，我们就多推播一点这种就是拍照的景点。那美食的部分就是推播美食讯息。那历史的话，我们就推播跟历史相关的，让它跟大稻埕有更深的连接。那我们来看一下影片。那这是游客跟店家的连接，透过这是很特别的实施指令。这讯息是推播一个讯息给他，因为他的脚下有一个Beacon。对，因为拜拜就是如果是一个很大的庙，其实我们不知道怎么样去开始拜拜，所以针对这些讯息，我们希望是一个贴心的提醒。比如说，我们就教你怎么样把拜拜的流程去把它走完。那我们就是来 demo 一下我们做的 APP。好，刚刚就是因为比如说这个是飞毛腿游客，他其实对这个食材的讯息，他其实不想要去了解，所以当他在浏览的时候，超过一点点短短的时间，那我们就是游客有可能就是对这个讯息 say no 这样子，那
它就是有可能继续往下一站移动。那抱歉，我们假设这边是一个药材店，然后另外那边是那个城隍庙，那我们就是模拟这个往城隍庙移动的这个情境。对，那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就是当比如说它到达那个石狮子的那个状态，那讯息弹出来了，那就是你帮我 scroll 一下，就是它就是可以透过 beacon 推送的讯息，那我们在后端下载一些就是照片跟更深度的讯息。那有讯息之后，那我们就是希望诸葛亮给你一点鼓励，就是因为他是一个不能说很有文化的人，可是他是跟历史有连结的人，所以我们想要透过这些链接的关系，让使用者有更深度对大稻埕的了解。谢谢。先生，谢谢。大稻埕啊，跟口误，不好意思。这一组我有看到一个非常跟强，就是做这个旅途，就是旅程的导览，这个比较有趣的点，就是你们把时间的因素加进去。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对于这个真正就是不管是你是非毛腿，还是你是深度旅游，其实我觉得它有它一定的意义，而且对于这个你们接下来要发展那个商业模式中可能也有比较有趣的地方，就是你可能在那边待更久，他可能就会，你可以想象，就是说他的这个 user 对你的 engage 的程度是比较高的。那可是我比较好奇的事情是，那你这个 app 一定也是，就是他要事先知道，对不对？才可以，你们所打算推广这样的一个 app。那个 iBeacon 的特性其实就是它是算是在商家可以定点推播它的讯息。那这些商家可以事先跟他们讲好说，基本的你们这间店的基本文化，它文化的历史有什么？那我们的想法是，每个商家都设定好之后，假设是大稻埕这条街，当我们有一个 user 拿这个 app 走到这间商家前面的时候，他就会先了解这家店的历史。那我们的想法是说，他如果肯花5分钟去了解这家店的历史，你后续再推给他的讯息，不管是广告还是什么，他的接受度相对就会高于一般的广告。那我们是以这样子的那种想法去做后端那种商业模式，但是可是我们主要目的是要让使用者能够了解这一个商圈的基本文化。那了解文化，当然后续就会有很多的不同的效益。为什么是了解文化？其实你不是送讯息给他，为什么会播这个文化？我这边在就是补充一点，就是一般人跟人就是要沟通的时候，其实如果你没有一个话题，或者是你没有一个共同点，其实这东西是有点串不起来。比如说，我想要去了解什么的，为什么海马会在这个地方，为什么它是一个药材？那我们希望就是可以提醒他，这是一个特别的东西，然后我们可以提醒你去一个店家去了解。那这时候就是透过 Beacon 的科技，那跟我们的 App 把人跟这个店家这个东西先串起来，这样子，他对这个不管是对历史还是对物品，它其实会有一个更深的连接。那其实，对这个老板来讲，他其实他也会觉得说，他其实在这个地方是有人跟人的互动存在的。对，可是，在你的那个设计里面，你是必须要先走到那里，你才会知道它的历史就是它的东西出来。他如果不走到那里，他就不会看到你要的。对，我们前进有点不一样。我们比如说导引到药材店的部分，其实我们是只是一个资讯看板。那我们这样也是在看食材介绍，我们不是走到店家那边才去推播店家的讯息，因为这个东西就是你站在一个店家门口，然后就是我们去推播他的讯息，其实这个东西是有点矛盾，所以我们会透过，比如说它只是在一个导览的一个那个墙面上面，那我们
去推播跟这个墙面有关系的店家。所以你让他选，他什么对什么有兴趣。对，比如说，这个 beacon 我们就是我们这个 beacon 可能就是设定这个点位是药材，放在跟药材有关系的。那我们这个 beacon 可能就是放在很适合拍照，就是很适合枯手拍照的。那这时候其实我们会知道他在这个地方进场的时间是比较久，所以我们就是可以推播更多就是枯手拍照的这个讯息给他。他不一定是比较爱拍照，他只是不小心在那边等人而已。对，这是一个，就是它是一个参考值。比如说，就像有一棵大树哈，如果我们真的把它放在大树下面，那有人会说，我只是要乘凉，那我只是要拍照。可是这个东西就是需要被定义。比如说，我们就是在帆船那个地方，就是大稻埕码头的帆船有一个 beacon， 那其实我们会知道有一群 group 的人是喜欢，就是我们可以定义他喜欢看景或者是拍照，所以会有这种就是我们先去做一个AI 的 filter， 至少会比你乱枪打鸟。比如说我现在也不会饿，也不会才刚到，然后我就要推播这种吃饭的讯息，这个东西它的那个 key point 是比较没有那么强而有力。你们有增加一个时间轴跟那个停留的时间，蛮感兴趣的。但我有一个问题，如果我今天在排队的时候怎么办？全部的人都在排队，大家都在排队的时候，对，我们怎么去计算它的时间？我们 beacon 布的点位，我们其实有讨论过，就是我们会希望我们不是布在这个迪化街很密集的地方，我们是希望是在比较 suburban， 就是比如说这是一个核心的轴，我们会希望布在它的外圈。我们把外圈的人拉到核心的地方，而不需要在已经是一个很核心的商业行为的地方去布着很多的 beacon。那所以就是其实可以解决这个排队的这个问题，因为很密集的地方，我其实已经不需要就是在做这种很商业的这种布局。那我反而是把一些比如说捷运的游客啊，就是推送一些比较柔性的讯息。然后去引导他到迪化街这个核心，或者是引导到Camelback 这个地方去了解艺术家，去了解一些艺术的气息。问一句话就好了，就是我刚听完，我一直在思考你们在做，就是在想解决什么问题。然后刚刚两位评审讲的，我觉得你们可能还不是很确定你们的 TA 到底是谁，然后要解决他们什么问题，所以才会大家在一直打转，说到底你们想做什么，然后为什么会有这些东西出来，所以可能可以回去再讨论思考一下，说，这个切入点很有趣，但是它到底真正是在服务谁做什么？我想知道解决这个方面，你们要回答吗？就是最后要再补充。我们想要解决就是我们把对大稻埕不熟悉，然后是大稻埕外圈的人，比如说其实码头到大稻埕就是迪化街这个商圈，其实是有一点点距离的。那有可能10%的游客有可能会过来，可是透过 beacon 的方式，它有可能变成20%、30%，因为他只是想要在码头这边。比如说散步看看景，可是他搞不好时间到了，他就是车子就开走了，他就去别的地方吃饭，他不会想到迪化街的那个市场里面去吃米粉汤。所以我们透过这种就是在迪化街商圈外围的这个圈子，我们把它带到迪化街最核心的这个生意圈里面。所以这个东西不是很直接的，因为我不是说你来我们的店里面，我们里面很多 beacon 有很多特效的活动。我们确实用这种就是比较人性、比较 smart 跟比较 gentle、比较柔性的方式，去把这个外围的生意带进来迪化街的核心。不好意思，我补充一下刚刚那个评审问的问题，要解决的问题是说，比如说现在有两种人要来参观大稻埕都没来过，一种是对文化一些古物有兴趣的，一种是没有兴趣的。那当这两种人在没有这个 app 的协助下，很有可能就是从头走到尾，有兴趣的可能走慢一点而已，但是走过了之后，没有买到什么，没有获得什么。但是当有 app 的协助的时候，没有兴趣的他是从头走到尾，
有兴趣的他可能就走到那边，就会有一些特定的讯息出来，不管会不会买那是另外一回事，但起码他看到了他要的、了解的这些的一些相关的历史。那当他喜欢了之后，他也许就可能来第二次，因为停留时间久了，就代表后面的可能性多了。这是我的一个想法。那么谢谢哀伤大稻埕。